嗨，我是冉冉。今天这集是老爸行为研究社开箱我爸的各种有趣行径。他本人非常具有身为手作人的艺术特质，像是自己创作对联、手写文字、歌字，还有他从来不用赖贴图，都是自制，有点像长辈图，比如这样和这样。再来是个人风格强烈的打字效果，跟他聊过天的人都印象深刻。他养过寄居蟹、甲虫、蟋蟀、陆水龟、鱼等各式宠物，而他的座右铭就是养宠物就是要养到它们能够繁殖才叫成功。目前也经营着开心农场，供应着不定时出现的蔬菜水果，以及无限供应的自家产鸡蛋。因为他自己搭建鸡舍，养了鸡鸭。别人家的全能老爸可能是懂怎么弄水电、修马桶，而我们家的是把家里种成树屋，藤蔓几乎覆盖外墙，跟一棵前人种树后人乘凉，就一栽种就是20几年。每个人心目中都有追求的定位或某种形态的生活方式，不过要专注于实现这样的理想，并没有想象中的容易。而我爸的日常就已经活在这样的自我实现里。以上就是研究老爸行为的观后感。